备受关注的南京江宁男童被泼硫酸案件，前不久呢，由南京市中院进行了宣判。时隔两个多月，在南京高淳淳西镇的丽园村又发生了类似的恶性伤害案件，这回凶手的屠刀又是对准了一个无辜的孩子。对于5月12号凌晨发生在这里的事，房东不愿多说，附近群众介绍了一些当天的情况。是房子啊，石头啊，不太了解，听说。说这个小孩以后就残废了。差不多16岁了，他中考了。邻居们说，出事这一家的女主人姓周，丈夫很早就过世了，她带着15岁的儿子和年迈的母亲租住在这里。案发那天凌晨4点，一个熟面孔的男人过来敲门，半小时后惨剧就发生了。经常来，跟这家里什么关系啊？他跟这个女的就是那种朋友，男女朋友没关系，不正当的那种，就是那种关系，反正我们搞不清，我们又不太了解。小孩自己也报了警啊，当时呢因为这个流了不少血，讲的也不是很清楚，邻居就跟他一路跟他打电话，叫他把这个情绪帮他调整过来。当时案发现场呢，应该讲是比较那个比较亲人的，一个老太，一个小孩，一个未成年的小孩。谁的情况更重一些？应该小孩情况重一些，小孩应该好几刀吧。老人情况？老人相对来说轻。凶徒在砍伤两人后，又将下夜班回家的周某挟持逃窜了。民警步步紧追，在七桥镇一个荒无人烟的土坡上发现了嫌疑人的踪迹。横着停在这边，车头对在这边，车尾对在那边。嫌疑人们那个在后排的上呢，半开着那个门，坐在这个后排。我们当时从那边过来之后啊，离得远的就看着这个车辆很可疑，因为这个已经印在我们脑海里了嘛，是吧？当天找了很长时间了，完了在这边呢看到他之后呢，到这边来的时候我们车速也没有放慢，也没有干嘛，怕引起他怀疑。我们正常的速度过去了，确认了之后就是这辆车子，趴在田里面观察他这辆车辆。考虑到人质的安全，民警决定与嫌疑人谈判，伺机抓捕。就跟他了解了身边的一些人一些事，完了呢逐渐的让他放松警惕。他开始嘛是被我们逼停了之后，他是坐在车上挟持人质跟我们对峙，后来我们在外面呢，在外围就是做了工作之后啊，通过喊话，通过谈判呢，他人质就是说人质成功的从后车牌上下来了。下来之后呢，我们就示意这个人质赶紧过来，把人质就转移到我们这个车子上。目前嫌疑人瑞某已被高淳警方刑事拘留。江苏城市频道为您报道。